晚上好，晚上好，全哥、全嫂，这位小女孩是谁 Yuki， 你好，请问 Yuki 是谁呢？全嫂。外孙女。哦，外孙女啊，很抱歉啊，我想问一下，你们是怎么样认识我们细胞知音水的呢？朋友介绍的。哦，朋友介绍的，那为何喝呢？是为了全嫂吗？就是有一些健康问题咯。OK。就是我的皮肤干燥咯，还有我咳嗽咯，然后就是喝了差不多3个星期就感觉到皮肤干燥问题有改善。感恩，谢谢。然后就是我的腰就是脊椎有跌伤过。哦。很多年了，10多年。你用了很多钱。花了很多钱，做了很多的物理治疗。哎呦，抱歉，听到很抱歉。这样，都是治标不治本。之后就喝了2个星期，感觉到整个腰就是有松咯。感恩，恭喜。买了这个水机，3个星期之后买了这个水机，就发现到我这个外孙女她之前是一直咳嗽。Yuki 吗？抵抗力很弱。然后咳嗽啦、发烧啊，时常都会这样。然后看了西医，他也说就是要好好照顾咯。药物没有办法。这样夸张吗？没有的药物。时常看医生吗？看到医生都怕。然后去看中医，中医也是就是说吃药，然后要去调理它咯。明白。时常就是往医生那边去治疗啦。对，可是也没有办法。没有办法。买了这个水机回来之后，买了这个仪器之后，就发现到他喝了这个水就是可以吃很多他以前不能够吃的，好像巧克力。还有饼干。是咩？现在开心吗？可以吃那么多东西？很开心。有没有谢谢妈妈？有没有谢谢啊？有没有啊？谢谢。有没有啊？阿妈。有没有谢谢阿妈？快点，有吗？跟阿妈讲我爱你，阿妈快点。讲。乖，阿公呢？阿妈不了啊？哎呦，没有谢阿公啊。谢谢阿公。所以感恩，我相信全嫂、全哥。我们继续饮用这个细胞知音水，还有 Yuki 呢，肯定会更健康，好不好？